范佐宪涂灭证与连长齐收押，陆军五四两旅下士洪仲秋冤死案均检昨天持续侦办，继收押五四两旅副旅长何江忠后，最高军事法院检察署的专案小组娄野侦办，昨在声押五四两旅旅部连长许信正及一手运作将洪仲秋关禁闭的旅部连上士范佐宪获准。 专案小组认定，徐信正因不满洪仲秋漠视资安惩处规定及违规后态度，要求所属处罚洪仲秋，而范佐宪未贯彻徐信正的惩处，利用担任士官评议会主席机会主导投票结果，导致洪仲秋受悔过处分。徐信正又未依规定开人评会，就同意视评会的惩罚建议。 认定两人触犯刑法职权妨害自由及陆海空军刑法，对部署施以法定种类以外之惩罚等罪嫌，加上范佐宪曾企图影响他人证词，两人有勾串共犯或证人之余，向军事法院申押获准。至于士官长陈以仁，军检昨天以证人身份约谈后将他撤回。而外传直到昨晚，军高检仍针对负责操练的监护室陈义勋等人进行侦讯。 但最高军检署检察长曹金生不愿透露侦讯进度，洪家昨天仍质疑军检侦办动作太慢，并直指政战主任戴家佑认为洪仲秋可以去禁闭室，希望军检能调查有无为师。侦办速度的部分我们还是觉得太慢，那以及就是家属这边得知到的那个状况跟进度部分，也都是透过媒体这边才能够知道现在的状况。 国防部长高华柱强调，侦办没有上限，总统马英九则表示已要求国防部检讨相关制度。要国防部应该成立专案小组，通盘检讨相关制度，它的运作跟它的成效，怎么样来遏制这种滥权的状态？当然，跟人事升迁、军官、士官、士兵这些都有关系。动新闻综合报道。